双胞胎是台湾传统的手拿小吃，在台北街头要找到这样的美食，往往只能碰碰运气，锁定街角摊贩，或许还能与它不期而遇。而屹立30多年的姐妹双胞胎，可说造福了巴黎与淡水一带居民。姐妹双胞胎在三姐妹的经营下，诞生了多种餐点样式。除了鲜奶双胞胎之外，还有鲜奶甜甜圈、酸菜包、芋头饼和奶酥卷等传统零食。而店家为了满足广大的顾客群，将产品分为5种套餐供客人选择。姐妹双胞胎的屋檐下站满了等待甜点出炉的排队人潮，一个又一个的大铁盘里摆放的全是各种口味的点心，炸得金黄的外皮撒上诱人的糖霜，装进古早味十足的纸袋中，就是一道美味的小吃。